我们感冒后，或者说流感后，常常会出现一个比较长时间的这样的一个咳嗽。这种时候呢，可能就去药店问一下店员，说我最近老咳嗽，用一些什么药？可能店员也给我们推荐一些消炎类的药啊，或者说止咳类的药。但是有的时候我们回家用一下，就发现症状还是没有减轻，还是持续性的咳嗽，甚至晚上会咳醒。出现这种情况呢，可能是药不对症。一般感冒发烧后的这个咳嗽啊，很多的都是这种自限性的咳嗽。一般注意一下休息啊，不要受凉，可能不需要用任何药，它都会有一个自然的好转。但是啊，如果我们的这种慢性咳嗽超过了3个月以上，咳嗽的时候有这种白色的痰呀、泡沫状的痰呀，或者说咳嗽的时候感觉我们憋得上喘不过来气，那这个时候就需要重视了，因为它很可能已经演变成慢性支气管炎，或者说有这种轻度的哮喘。慢性支气管炎呢，就不是特别容易治了。不光是止咳，你还要考虑是否需要用平喘药啊，是否需要控制感染，用抗生素。还有很重要的一点就是祛痰，比如说父母常常说，那咱们熬一点梨吃吧，要不要吃一点菠萝？我今天呢，告诉大家一个我平时用的一个水果药，就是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，我习惯的把它叫小菠萝。它的一个主要成分菠萝蛋白酶，就是跟菠萝有关，它能够溶解栓塞物，分解粘液，让痰液轻松排出，还有抗炎、修复呼吸道的作用。另外一个主要的成分就是猪胆汁浸膏粉，它会起到清热润燥、止咳平喘的作用。这里面我想多和大家说一下，就是我们平时接触到的一些止咳药可能会含有比较容易上瘾的药物。那其实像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中呢，它是不含有右美沙芬、麻黄碱、麻黄素、罂粟壳这些上瘾类的药物，而且它也没有耐药性，所以小到感冒引起的咳嗽，大到百日咳，甚至严重的慢性支气管炎、喉炎、哮喘引起的咳嗽的问题呢，都可以用到它。特别是有慢性支气管炎的朋友，平时呢多注意运动，增强抵抗力。在换季的时节呢，大家记得戴好口罩，少去人多密集的地方。